好意思，昨天没播。哦，前天对白老师来的那天没播啊。来，榜二的小鱼儿点关出来，还是那个小丫头。再来一首。我们还唱过什么歌？我们还唱过好多歌。那天我出场的时候，在刚哥直播间，像那个火火的姑娘，火火的姑娘，我不会唱啊。那天是我唱的吗？那天不是你唱的吗？火火的姑娘，来，火火的姑娘，看怎么唱的。我不会唱就你唱啊，我唱前面，你唱后面，好不好？哦，那是火红的萨朗，对对对。啊，火红的萨朗，对不起，都是带火的。不咋地，你还看啥呀？不咋地，去他直播间骂他。对，不骂他，不咋地，来我直播间，我在榜三了。啊，他榜三了，榜三的小玉啊，不喜，觉得唱的不好的，你去直播间骂他，看看是谁。怼，不能说骂。怼他，看看你们能不能怼过他啊，好不好？来，火红的萨日朗，再来一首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好，榜三的小月，点点关注。去哪了？你去哪了？哎呀，我天哪！我是一只大扔，别放飞自我。我是一只大扔，准备好嘞，一二三。天下有多大，随他去宽广；大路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听惯的牧马人，悠扬的琴声，爱上这水城风美的牧场。一抹红，一起的绽放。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听惯了游牧人自由的生活，爱人在爱身边，随处是天堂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回头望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火一样热烈，火一样奔放。痴情的人儿呀，心上有了他，有种幸福叫地久天长。哎呀，可以啊。再来，天下有多大，随他去宽广；大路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机关的牧马人，悠扬的琴声，爱上这雪橇风美的牧场。花开一抹红，尽情的怒放；河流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机关了游牧人。生活，老板在爱身边，到处是舞台。哎呀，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会回头啊。幸福叫地久天长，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要会采红糖。好的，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火一样热烈，火一样奔放。有种幸福叫地久天长，有种幸福叫地久天长。哎呀，哎呀，感觉你唱歌有进步啊，只是节奏感怎么有点退步了，节奏感啊，找不到调了，是不是？很久没唱了，很久没唱了。熟能生巧，等我唱歌三天，我再来。三天再来啊？不行，我喜欢看你怼人。
我现在这样不好。不对，来，我们看看小鱼儿在榜几哈，又在榜二了，我天。我那个大哥真好，谢谢大哥。不要谢谢大哥，大哥等下都走了，让给你了，怎么办？我可太没面子了，真的。不是，大哥猫在门口，一会儿就进来了。榜二的小鱼儿来，我们的脱口秀主播。啊，老板太抬举，我不是脱口秀主播，我是啥也不是，智商啥不行，干翻第一名的小鱼儿，大鱼是小鱼，小下面的小鱼儿，谢谢大家，感谢老板，谢谢。对，之前你还说了什么？北冥有鱼什么？鱼名为鲲，哎呦，一锅炖不下。那个鲲已经今天回北京了。来，咱们小鱼儿不是一个唱歌主播啊，就是主播其实分很多种，他不是说一定要会唱歌的才是主播，有些人他是其他的才艺啊，你们慢慢发现他的才艺吧，好不好？榜二的小鱼儿点点关注，来，接下来呢，这样子的啊。但是今天晚上我特别想看你们两个同台，鱼缸组合同台是什么样啊？小刚，啊？什么啊？来来来，哪还有什么鱼缸啊？人家现在是，人家现在是什么？缸币呀，缸卡呀，缸配呀，什么配呀？什么是配？不行，你要拿回属于你的一切。消失那么长时间，拿回你属于你的一切。难道我还不能找个什么什么币啊？什么币配的吗？什么币是谁呀？币啊？岂有此理！谁让你消失那么长时间？我看不着你啊！你小鱼儿，我讨厌你啊！师傅，你说完以后，他自己走的，你都变榜一大姐了。赶紧再怼个火箭，快点怼个火箭。来，准备好，谁来 ？Hello， 家人们晚上好。来，欢迎我们小刚，怎么突然就到九万人了？来，你们俩唱首什么歌？你是个多情无情的人。我觉得你们俩那是你，那是你。我干了啥？你把我给抛弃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找个什么币啊，什么配的，你配一配。你不嫌那个啥，我能走吗？来吧，音乐走起来。我只是默默离开。你默默离开了吗？想着我最思念的人，我不是每一个难眠的夜晚，想着我最思念的人，反正不是我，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那是你，就像熟悉你握不住的沙，喝下这最烈的酒，我不喝，随便吧，就浪迹天涯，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谁无情，就像天边月镜子里的花，那是你，喝下这醉恋的酒，随便吧，就浪迹天涯，别喝别跑了啊，好好的待着，你觉得我不走能行吗？这么多美女陪着你每天，那不行，我一会去找一个。 找哪个？你好不容易回来还要把我推开吗？ 找哪个币还是哪个配还是哪个卡？会出现的，有天有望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多家人们，你们说我要不要走？走，老板说让我走，我走了。走，真的是，你们俩已经没有默契了，真的，一点默契都没有了，懂吗？那可不是那么长时间。你还是跟我有默契，小刚。是吗？是吧？那能不能先给小刚点个关注啊？你跟他跟你有默契，你都不给他点关注，真的是小气。好，我给他点，我不给你点。唐抠抠，我就抠，怎么了？你已经回晚了，你。来，咱们给小鱼儿在榜二，小刚在榜三，点点关注来 ，Come on， 伴奏声音大点。小刚可以啊，小刚。啊，小刚可以啊，看到小鱼儿又。没，我跟他已经没默契了，师傅。我现在不想看到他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也没默契。别这样，师傅。那我跟他那么长时间没合作了，这不能怪我啊。哼，鱼儿，你快点回来。师傅又生气了，你看没？没合作了，这不能怪我啊。哼，鱼儿，你快点回来。师傅又生气了，你看没？不想唱这首歌，不想唱这首歌，唱什么唱？
糖扣扣都出来了。我跟你说，这是小鱼儿起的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这小鱼儿真的啊！感谢阿秀姐，谢谢，谢谢阿秀姐啊！欢迎文艺哥回家，快点，不要让小鱼儿做榜一好吗？真的是，又是一个美好的夜晚，什么美好的夜晚？现在人气怎么了？90,000人室内的怎么了？来。来，我们赞赞继续往上点一点。来，收一下现在兄弟们，咱们有一张人气票的，在这个时候一起丢丢人气票，把赞赞往1000万来点一点。来，这一时间，所有的家人们拿出自己最好的热情，等待我们老板的户外直播好吗？你个啥的？今天晚上还播不播呢？播，毕竟我上榜了。我是几点开播的？我几点开播的？告诉我，8点多少？快8点才开播，所以你要给我播到9点。一定要播到9点才能下播吗？天哪！那唱首什么歌呢？家人们想听什么歌？我眼睛，我眼睛没好，李哥哥，我眼睛没好。站台。不是疯了，来吧，可以喊一把，师傅，站台来。狂浪，情字最大，护花使者，每个人跟刚哥搭一遍，爱你1万年。他这么幸福吗？一个搭一遍，太幸福了。看看到底跟谁有默契？你们三搭吧，来，一会儿护花使者，每个人跟小刚搭一下来，护花使者，送给大家。我们是天罡组合，退后打天罡，我要开始装逼。金刚又问他，怎么手法稳稳一点，没漏没漏放哈，陪我的麦风。大鱼又问他，我一个地亚生活在深圳的一浪，跳上的盲风。金刚又问他，怎么手法稳稳悠悠，没落没落放哈，陪我的盲风。为他，我可以一生护住心中的他。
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吗？开心的晚风，更加拥吻他，装得秀发温温柔柔，美落美落放下，被窝的晚风，简单拥为他，爱的一生护着心中的他，开心的晚风，更加拥吻他，装得秀发温温柔柔，美落美落放下，被窝的晚风。为他爱起一切心护着心中的他，好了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！来，孵化使者送给谁最搭？谁最搭？天罡主歌还是鱼罡主歌？当然是鱼罡主歌，还是这个是万罡主歌？我觉得万罡更适合，因为你喜欢万罡，他能忘我。小鱼啊，他说万罡更适合，对他能，他说万罡更适合。我跟你讲，他是利用你的，因为你忘他，他才喜欢你，他才合适。如果你不忘他，他就不会那个。感谢神秘人大哥的加油，神秘人大哥，欢迎欢迎欢迎。第一组来，这个时候咱们一起再互相点，把这个站在咱们一起点点。刚刚现在站在是800万，咱们玩一千人点掉吧。再带我们三个女孩，可以再来一个吗？可以啊。还能吗？可以啊，必须可以、啊。来，再带我们三个女孩玩一个，我们想跟你玩。那就来个犯错吧，好吧？犯错。对。肯定刚哥犯错了呀。对呀、啊。三个人嘛，三个女生。那我先说一下，我翻车，请扣一波翻车下，扣一波翻车愉快。我的唱功是比不上，比不上翻车，我尽力好不好？来。老板都说不唱饭车，你还唱？那就喝醉吧。不是，不让你们，不让你们。怎么能嫌弃我们呢？不准你们唱。那我们就不唱了。我们 不准你唱，来先点点关注。那我不唱了。来，欢迎神秘人，欢迎神秘人，来，咱们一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小刚，家们，然后我在榜五的位置，喜欢小刚的家们来给小刚点点关注，好不好？九点钟开播，谢谢。什么？什么？没听到。我叫小刚，我在跑五，家人们来喜欢小刚，给小刚点点关注。每天晚上九点钟开播，感谢神秘人大哥。嘿嘿，我对你爱不完。怎么唱的？爱不完。别说，来，咱们点点小刚关注，还有呢，咱们小鱼啊，还有娃娃娃夏天的啊，好不好？来吧。你们吵死了，呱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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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榜四的小鱼儿来点点关注，关注点了，过两天户外直播一定要跟上，听着没有？点我老板直播，我的直播呢随意一点就可以了，喜欢我就点，不喜欢不要瞎点，谢谢大家。因为点唱就爱上你，怎么办吧？来，王旺旺和夏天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王旺旺，来自东北，喜欢旺旺的可以给旺旺点一点关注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夏天，来自湖南益阳安化，喜欢夏天的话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哎呀，你们真的是把小鱼儿下锅，炖了，把小鱼儿下锅了吗？要啊，来，现在站在我们的站在线是830万家们，一起来玩1000万点，好不好？然后人气来，能不能回到10万？不行，峰哥，你来个妖娆的舞蹈，肯定能上10万，你信不信？我妖娆。快点看吗？我们想看，但得问师傅能不能跳。不想跳，不想看。看着没有？不想看。再次感谢神秘人大哥，谢谢。大哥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大哥控制一下自己。控制。好吧，来。哥不要停，不要停。我要唱一首歌吧，好不好？我一个人能唱什么歌？告诉我。抒情的还是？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？来，我来唱有多少爱可以重来。来送给大家，好不好？但这首歌每次唱都掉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不敢唱了。来，直播间试一下，我们把人气往10万人照一照，好不好？一首《有多少爱可以重来》来送给大家。有多少人愿意等待？等等。有多少人？等待，等懂得真心以后回来，却不知道分开会不会还在。
千一千万冲一冲，常常责怪自己当初不应该，常常后悔没有把你留下来，为什么明明相爱到最后还是要分开，是否我们总是徘徊在心门之外，谁知道又和你相遇在人海，命运如此安排总叫人无奈，这些年过得不好不坏